意思我想问一下，就是最近有很多人反映，同学讲说是新冠课测都是标掉，但是同会咳，可能比较久，有呢是咳掉差不多已经有半个月以上，1个月还在咳。那有些是还会感觉咳多是同会有痰，像这些是也是它的后遗症吗？要吃药的话，可会个吃一般的咳药还是什么药？这个咳也是很大的一个问题，因为我们的这个得到新冠病以后，因为它是我们的这个气管从我们的这个嘴到我们的这个后面这个气管，一从气管又下到肺，它都是会发音嘛，对不对？所以说在这个发音的话，就是说一个人跟一个人是不同，在发音的过程之中，有些人发音的你不是那么很严重，就是说肺发音不是那么严重，然后气管发音不是那么严重，就好的你比较是快。但是有一部分人就是说，刚刚讲到说3个星期后，他即使干咳，就会留下一些，就有点干咳。咳的时候，你要认得住，我要认得住，这个咳的时候，我们的这些脖子这些是，它就好像是用那个很大的一个我们叫做压力，就是会咳了以后就会咳长久了话，它会咳出一点血，因为小血管会爆，然后你这个脖子会疼起来，因为你已经是用每次你咳的时候都会伤到你这个。都会伤，也可能会伤到你的这个气管，然后咳的时候，当然是痰多多少少，就是说你出来痰，就是代表说它里面还在发音。这个痰就是代表说，一般人我正常一个人痰是有了，就是很少很少但是咳出痰是代表说肺管、气管里面还在发音多多少少都会发音点如果是饮食有改变，有些如舌、黄舌。这样的话也可能会有一点这个细菌在作怪着。如果只是白舌，只是咳出的白舌，要带点黄也不是黄那样的舌的话，就是说它还是在发音中。有些人一样咳不出来，就是干咳，不仅只是2个星期、3个星期，他继续咳，也许是1个月，也许是2个月，经常是有些人都会咳到说5、6个月才咳得下去。这个原因是什么？这里面我大概认得说，如果是他发音好，但是不是完全好了，但是你的这个气管里面发音好的过程之中，慢慢的好了的时候，但是它就会就是你的这个气管它就会有一点干燥或者是有点敏感，就会有这样的一些一部分人。他有干燥的这个气管里面干燥或者敏感的时候，只要是你呼吸一进去点，它就会你那个气管就会说，哎，不对，就要得咳，会有这样的一部分人他的这个气管就会有这样的一个，但是一部分人我要得注意到说，他鼻子塞然后这个淌清鼻涕，这个流鼻水的时候，它不是朝前面流出来，是朝后面流下去，这个要得注意一点点。如果鼻水流朝后面呢，它就会那个鼻水就会流到你的这个肺里面，这个肺是它不接受什么样的水，只要你进来水，它就咳。这一点也是得说，给他注意到，如果流鼻水咳的话，就要看医生一下说，需要用一些药来治疗这个流鼻水这样的一个情况。有些人呢，他咳呢，当然是刚刚讲的情况以外如果是他有这个我们叫做胃酸会跑到你的这个口跑到你的这个脖子这上面，特别是你吃了饭后你就睡倒下去，这个胃酸就会跑到你的这个脖子里这个来到脖子的话，它就会流进到你的肺里面，这也可能会影响到你咳的这个。但是这一些情况就是要注意说，如果咳的话，我们要怎么样去做？当然有在这个药铺你可以买到，有些人说，哎，有咳药有咳药水。当然，这些咳药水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用的有效，但是也可以，也可以说可以各个厂用一下，可以说用一下，但是不是100%就会把你们医掉。这里面就要注意到说，如果你觉得这个咳的话是晚上睡的时候吃饭后2个钟头，你要注意到这个时候吃饭2个钟头后等2个钟头才能够躺下去如果吃了饭后你马上躺下去就会咳的话，就是代表说这个胃酸跑到你的这个脖子里面。那么其他的呢，得注意一下就是说，如果咳的你那个严重，第一个是咳的严重时候肚子会疼，会吐咳的你严重的话，肚子会疼会吐，然后
这样的话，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就阿嘎认得说，哎，可是站着时候比较会那个多好一点。在睡倒下看的话，他可能会就是看说你的这个你是动着还是睡着。如果睡的时候就是渴的话，你就睡的时候你就要用这个枕头2个或者3个或者4个就给它定得高一点，所以说就能够以防说不会渴这样的一个情况。总结来讲的话，这个咳的话是一个很常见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认得说这个咳的话，如果咳得很严重的话，如果需要得看医生的话，也是要得看医生一下。如果真正是不是咳得那么严重，但是还是干咳的话，第一个就是说水要多喝一点，因为脖子干的时候我喝水下来的话，咳也会帮忙到。然后有些人呢，他就说帮这个心口是放上一点那个热水袋，或者是床的你给他那个热敷一点，你或者是脖子上直接是就拿那个这个我们叫这个手巾，或者是给他捂的热敷一点，这也可能会帮忙到。然后睡的时候这个枕头给他定得高一点，所以这样也可能帮忙到这个咳。